接下来我们进行触碰寻位的编程设置。在设置之前，需要注意2点。第一，所有编程用手轮，速度要慢。第二，汉斯于工键是点接处。我们进行编程设置。首先设置一个安全点，移动到寻位前的过渡点，并变换枪的姿态，记录该点。点击清除点记录，打开寻位使能信号，并设 O。移动到第一个寻位点，并记录该点。点击探针寻位，找到 Find by I70， 点位编号输入1，向 Y 正方向移动50毫米，寻位速度设置600。移动到第二个寻位点，并记录该点。编号输入2，向 Y 正方向移动50毫米，速度设为600。移动到过渡点1，并记录该点。变换枪的姿态，并记录该点。移动到下一个寻位前的过渡点，并记录该点。移动到第3个寻位点，并记录该点。点位编号输入3，向 X 正方向移动50毫米，速度设为600。移动到第4个寻位点，并记录该点。点位编号输入4，向 X 正方向移动50毫米，速度设为600。点击触碰寻位，点击4点设水平面 XYZ 坐标系，点击 OK。关闭寻位使能信号。设置一个过渡点，再设一个安全点。编辑至此，需要自动运行一次程序，使系统记录新的工作坐标系，再根据新的工作坐标系去试校所需要的点位，并以工作坐标记录。接下来我们自动运行一下程序。
接下来我们进行焊接程序的编辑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所设的路径不能与工件发生碰撞。机器人现在已经回到安全点位置。接下来移动到过渡点，并变换焊枪姿态。移动至起弧点，从过渡点移至起弧点的路径指令，用 line 指令。工作坐标，选择工作坐标，速度根据实际情况进行设置。开始起弧，画一条直线，选择直线指令，选择工作坐标，速度根据实际情况进行设置即可。收弧，移动到过渡点，所有程序现在已经编辑完成。我们看一下整个程序。程序编辑完成之后，先运行一下程序。程序结束之后，再移动工件，再次运行程序，检验寻位的效果。运行路径再次测试结果准确，精度非常高。